行香子七夕，宋·李清照。草既鸣琼，经络梧桐，正人间天上愁浓。云接月地，关锁千重，纵拂茶来，拂茶去，不相逢。星桥却架，今年才见，想离情别恨难穷。牵牛织女，莫视离中，甚煞而晴，煞而雨，煞而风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草丛中的蟋蟀鸣叫个不停，梢头的梧桐树叶似被这穷鸣之声所惊而飘摇落下，由眼前之景联想到人间天上的愁浓时节，在云接月地的星空中，牛郎和织女被千重关锁所阻隔，无由相会，一年只能一次短暂相聚，其余时光则有如浩瀚星河中的浮沙，游来荡去，终不得相会聚首。喜鹊搭桥，一年才能相见。猜想此时，鸟雀已将星桥搭起，可牛郎织女莫不是仍未聚首？再看天气阴晴不定，忽风忽雨，该不是牛郎织女的相会又受到阻碍了吧？